你们的弹簧筒夹是不是用几天精度就会变差？普通国内生产的筒夹，由于市场价格比较低，所以它们的制造材料和制造工艺比较差，用几天就会出现精度变差的情况，甚至是报废掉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这款ER型弹簧筒夹，它是由德国法瑞恩精密生产，制造材料好，工艺强，质量有保障。常用的规格有128、126、120、125、132，精度跳动在5微米。感兴趣的小伙伴点个赞吧。